我现在跟你讲要怎么改善妈妈最常见睡眠的问题。第一个就是浅眠难入睡，因为小孩枕边人作息时间不一样，所以起身翻身你就很容易被吵醒。要选择高支撑性的独立筒弹簧床，可以达到极静音，不互相干扰。所以不是你太浅眠，是床在晃。选择有支撑性的弹簧床，所以你不会一晃就醒。枕头的高度不对，你就容易打鼾。如果你的枕头太低，你的下巴就会往上推；如果你的枕头太高，你的脖子这一段就会往下折。刚刚好的高度是让下巴跟身体成一个水平。所以今年母亲节别再只送花了，送妈妈最好的一夜好眠。